第2875集，叶晨微微一笑，也没有争辩什么。他知道轮回墓地里的大能大部分是脾气古怪之辈，他现在还没有表现出足够强横的实力，自然不可能引起劫雷之尊的注意。区区雷劫不值一提，大荒天雷体给我吸收了。劫雷之尊仰天长啸，身躯雷霆炸裂，一股股恐怖的吸力不断传出。轮回墓地外一缕缕的雷电仿佛百川归海，尽数汇聚到轮回墓地，被劫雷之尊吸收吞噬。小子，好好看着。这大荒天雷体是33天鸿蒙古法之一，可以吸收一般的雷电精气，淬炼筋骨命脉。我参悟雷法，大大改进了大荒天雷体的法诀。如今这门古法可以吸收世间任意雷电，就算是雷劫都可以化为己用。大荒天雷体的至高奥义名为万雷灭世，这一招是我独创的，乃雷力术法，雷电积蓄到极致，可以爆发灭世雷灾，杀伤力巨大。劫雷之尊双眼雷电跳跃，隐约有鸿蒙古气蔓延，一缕缕鸿蒙古气萦绕间化作一道道古老的法诀文字，环绕着劫雷之尊的身躯不断翻飞飘舞着。叶晨看着那些古老的法诀文字，霎时间大荒天雷体的诸般妙法尽数映入他的脑海之中。大荒天雷体，这是33天鸿蒙古法里面唯一的炼体神通，可以吸收雷电精气，淬炼筋骨。叶晨的体质非常强悍，如果是一般的大荒天雷体，不可能给他带来任何增益。但劫雷之尊传授给他的是改良版的大荒天雷体，劫雷之尊雷法通天，居然连传说中的鸿蒙古法都可以改良。现在叶晨领悟的大荒天雷体不仅能吸收雷电精气，而且连雷劫天灾都可以吸收，甚至他还可以将雷电的威力积蓄起来，然后再施展蓄力一击，释放万雷灭世的至高奥义。万雷灭世的威力不会比大元术差到哪里去。多谢前辈传功。叶晨一阵惊喜，大荒天雷体还有万雷灭世的奥义他已经初步领悟。不用谢我，你修为太差，我不想你丢了轮回之主的面子。劫雷之尊淡淡地哼了一声，他传授功法只是看在轮回之主的面子上。两人说话之间，外界的雷劫波动不断衰弱，一缕缕雷电停止了肆虐，渐渐消散，天地之间恢复清朗，所有的雷劫紫电全部被劫雷之尊吸收了。哈哈，很好很好，这么多雷劫精气足够让我大补一场，等他日魂归真身，我之修为必可突破。劫雷之尊仰天大笑着，心情非常好。吸收了大量雷劫精气，他浑身紫电跳动，噼里啪啦的爆响，还有隐约的雷霆轰鸣，不断的炸裂而出。他虽然是一缕神魂，真身还被困锁着，但依然可以吸收雷电精气，等以后魂归真身，这些积蓄的雷电能量可以让他突飞猛进。前辈，这里有一颗雷元晶。叶晨心头一动，将雷元晶掏出来，想送给劫雷之尊。这颗雷元晶已经隐约有演化雷魂、诞生灵智的迹象，灵气非常浓郁。如果让劫雷之尊吸收，他的实力可大大增强。以后叶晨借用他的实力，可爆发更大的威力。所以叶晨放弃了自己吸收的想法，让给劫雷之尊为自己保留一张底牌。不用了，我何许人也，岂会贪图你一个小辈的东西。劫雷之尊却是摇了摇头，没有兴趣收叶晨的礼物。前辈，叶晨倒是有点意外，没想到劫雷之尊脾气这么孤傲，送上门的礼物也不收。这块晶石你自己留着吧，下次再有雷劫降临，你再呼唤我出来。
雷劫的天灾神威可比普通雷电精气滋补多了。接雷之尊眯眼笑着，似乎正在享受雷劫灾气的美味。普通人视为天灾的雷劫，在接雷之尊眼中却是大补之物。外界的雷劫气息彻底散去，接雷之尊的身躯重新引入石碑之中。叶晨顿时愕然，这个接雷之尊的脾气可真是古怪得很，看来想叫他出手相助实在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雷劫停了，雷劫怎么突然消失了？难道尊主出事了？快去看看。山脚下，雨思夜等人看到刚刚还漫天肆虐的雷劫，此刻居然突然消失了，所有人都是无比震惊。众人慌忙奔上山去，只见叶晨还是孤身一人，站在雷霆上人的坟墓前，身上并没有受伤的痕迹。尊主，你没事吧？雨思夜担忧地问。没事。叶晨摇头一笑。众人面面相觑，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他们自然不知道轮回墓地的秘密。雷劫是我引来的，已经过去了，你们不用再管，好好的谋划屠圣大会的事情。叶晨整肃脸容，没有透露太多的细节。是。众人齐声应诺，虽然心里都带着疑问，但并没有多问什么，他们相信叶晨的谋划。眼前最重要的是屠圣大会。此时天域玉林阁，黑云熊被斩杀，因果气息传回天域，已经被天域神帝捕捉到。黑云熊居然被斩杀了。神帝阁楼中，天域神帝无比震怒，几乎不敢相信。这不可能，叶晨那小子凭他的实力不可能杀死黑云熊。黑云熊手下还带着三位天域血圣，怎么可能会被杀死呢？天域神帝来回踱步，只感到匪夷所思。虽然叶晨武道根基强悍，就算是补天境也有足以媲美始元境初期的实力，但黑云熊实力足足达到始元境中期，而且还有三位天域血圣护法，在巨大的境界差距面前，就算叶晨武道通天也不可能有战胜的机会。天域神帝想不明白，偏偏推演因果，只能推演出黑云熊被叶晨斩杀了，至于具体的细节他完全不知道。叶晨没有放过一个活口，没有任何情报被带回天域。来人！天域神帝怒喝，黑云熊是他的战宠，他准备培养成无上元兽，现在被叶晨杀死，他心中可谓无比愤怒。而且叶晨还是萧水寒旧主那边的人，他只想将叶晨碎尸万段。几个天域名圣快步踏入阁楼内，躬身齐声道：神帝大人。天域神帝道：出动全部天域名圣出去追杀叶晨那小子。闻言，这几个天域名圣都是大吃一惊，为了追杀叶晨居然要派遣所有天域名圣，看来这一次天域神帝是动了必杀的信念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诛杀叶晨。属下遵命。帝令如山，这几个天域名圣在惊讶过后立即躬身领命。天域神帝道：叶晨那小子可能在元天院，虽然不知他用了什么手段洗掉了我的印记，但雷霆上人那老头似乎在元天院陨落了，那小子必定会去拜祭，你们快去元天院，或许还能找到他的下落。是。众人齐声领命，正想转身离开，回去调集人手，杀去元天院。慢着。然而，这时候一道深沉冷峻的身影，腰间佩剑，大步踏入了阁楼之中，正是萧水寒。天域神帝眉头一皱道：水寒，你怎么来了？回去好好休息。萧水寒摇了摇头道：神帝大人，我想清楚了，你待我恩重如山，我不能背叛你，我准备亲自去一趟元天院，带叶晨的人头回来见你。什么？天域神帝听到萧水寒的话顿时大喜过望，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
萧水寒道，你说我有旧主，但我怎么也想不起来了。我只知道叶晨的出现扰乱了我的道心，我要亲手诛杀他，方可正道蜕变，甚至成为天域魂圣。你要亲手诛杀？很好很好。天域神帝惊喜连连，看来萧水寒真的忘记旧主情分的事情了。现在他打算亲手诛杀叶晨，也代表和旧主断绝的态度。天域神帝内心之中自然无比欢喜。萧大人，需要我们帮忙吗？那几个天域名圣眼神炽烈，此去诛杀叶晨无比危险，毕竟连黑云熊都陨落了，他们如果敢挑战叶晨的锋芒，也有杀身之危。但天域之人个个都是嗜血食骨的凶徒，没有一个人怕死，都想在无尽的杀戮之中不断提升自身实力，追求更高的境界。不用了，我一个人去就可以。萧水寒摆了摆手，转身离开阁楼。天域神帝看着萧水寒的背影，心里莫得有点惊颤害怕，他害怕萧水寒这一去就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他在萧水寒身上耗费了太多心血，绝对不容许任何意外发生。水寒，先等一等。天域神帝叫住萧水寒，挥手之间运转天域法则，凝练了一颗丹药道，这颗丹药能滋补你的气血，吃下去对你的身体有益。好，多谢神帝赏赐。萧水寒也没多想，直接服下丹药，顿觉浑身气血通泰，说不出的舒服享受。这颗丹药明显灌注了天域神帝自身的气血，吃下去后的确有滋补身体的灵效。天域神帝看着萧水寒吃下了丹药，顿时浮现出一抹欣慰满意的笑意。其实这颗丹药他暗暗做了手脚，里面蕴含着一丝影响神魂的法则碎片。